那首先呢，在节目一开始要跟大家回答的这个问题呢，这是听众留言给我们的哦。他讲说，最近社区进出的这个电机房旁边，他每次经过的时候都听到里面有哔哔哔哔的一个尖锐声音哦。那他觉得有点恐怖，这是怎么回事啊？是机器坏掉了吗？还是呢？里面这个运作现在这个状况是正常的哦？那他想要问一下，说这个有没有一些专家是熟悉电机的，可以告诉他们一下电机房到底怎么了？那今天这个我们的小编为大家找到的专家呢是精工保全的林劝 ，Hello， 林姐你好。你好，大家好，大家平安。平安平安，哇！听到你的声音都觉得好亲切哦，因为我知道好像这种只要是居家的这个保护啊、保全啊，又或者是机房的事情，你比较常接触嘛，你可不可以跟我们大家讲一下，为什么这个住户他会听到那种哔哔声呢？其实如果从前没听过，突然有声音是不正常的哦。但如果有不正常呢，可能要跟社区的管理员啊，要了解一下那个开了门锁，看看里面是什么。那一般来讲，因为这是我们的本行，所以我们直觉反应就是可能是火警系统。有时候住在社区里，如果火警系统有小孩子搬动啊，或者是无聊的人去搬动啊，它就引发就有声音。那哔哔的声音因为很尖锐嘛，有时候就是要去把它按掉，所谓的静音。是。那正常来讲，如果有人按，它是大铃大的响在响，但是如果是没有电池弱电啊，那么就是有一个警告声音。这是我们做这一行所了解的。就像很多住家，我们有那个电池的烟雾警告器，对，它没电的时候，哇，那个声音可难听了，很烦啊。是，但不要紧张，就是听听看，然后循着声音去找。如果是smoke detector 就是烟雾警告器，自己去买一个9伏特的方形的那种电池换了就行。OK， 或者等把它拆下来，再去消防局要一个免费的。OK， 好的，消防局原来有这个功用啊，非常感谢我们精工保全。不过说实在的，我令姐跟你请教一下，因为我以前呢，这个在学校的那一段时间呢，就会住在学校安排的公寓，里面真的都是会有那个圆形的这个警报器。那哔哔哔，就像你讲的，可能是电池没电了嘛，我们就把它拆开来，然后是真的觉得它太吵了，整个都把它拔下来了，还在叫。然后后来发现呢，现在都可能你猜错了猜错了。后来发现现在都是有 hard wire 的，也就是说它的这个电线是粘在上面，所以你拔下来的这个电池虽然是没电哦，所以这个他发现你这个拔下来的这一块没电，但里面的这个警报器还在叫，所以这个其实整个消防设备啊，或者是整个这个警报系统不管是保全也好，或者是想说火灾的这个警告也好，现在是不是法定都规定的很严格？真的是要专家来帮我们看过才是安心的？是的，是，其实这就是有执照的工程人员跟一般不同。可是很多时候我们为了省钱就自己动手做。但是消防法规呢，就像有些大的企业，它有自己的维修人员，但是法规规定要 third party，就是外包的人，因为这样比较能够客观。然后有工程的检验。有执照公司检验，他写的报告呢才会被认可。自己写的报告，他是不被认可的。是的，所以有些钱呢省不了。所以其实正常的这个体制公共场合，或者是你是大型公寓的话，应该都是外包给外面有执照的人来做，而不是请你们自己的这个警卫北北 Home Depot 买一个自己就贴上去，那其实是装饰用的，不一定是有效的哦。哇。等出事的时候再后悔都来不及。所以一般保险公司呢有最好的调查员因为当有人诉讼要赔诉的时候，做保险公司有很好的调查员，他们会调查清楚。如果是受保者自己没有准时，或者是没有照规定来做保健的工作，那有事了以后，比如说纵火纵火什么，就很多人自己来纵火，然后弄成火灾，是不是？是那如果你的保险是想来 cover， 但如果
经过那个调查员，保险公司调查员发现是假的，有嫌疑的，他就不会赔偿你。对，然后还有很多人呢，比如说他的货有100万，然后他说我只有10万的货，是，万一损失了那90万，保险公司是不赔的。那安全系统也是这样子，你不能靠安全系统来保你几百几千万的生命财产，一定要有适当的措施才有得到效果。好的，这个金工保全 Earl Security 已经在我们的这个洛杉矶已经服务了20-30年了，所以很多人都知道你们讲话都是实实在在，所以你没有这个又为了要说让客户说要多消费，所以要特别说要买一大堆这个不实用的东西，其实就是实实在在告诉大家呢，哔哔声，赶快去检查一下是不是只是少了电池或者是呢你们家的这个管理员是不是呢疏忽了他自己安装的，不是请第三者来做这个有执照的人来做评估所以这都要千万注意小心的，对不对？是，还是要相信专科嘛不能自己说我懂，结果耽误了很多事。所以我们的消防局在洛杉矶的部分呢，是规定多久要检查一下自己家里的消防设备？一般来讲，住家呢，我们自己有自己的保养，住家是每个月都要看一下然后一般的公司行号有安全保全系统有火警系统的话，它是年度检测，年度1年1次的。有些单位呢，有些单位公司的规定，可能1年检查2次。2次，好的。因为各个行业要求不同。是的，我还记得我们办公室每次都规定说1年要检查1次你的这个灭火器，然后检查完之后还要贴一个标签说已经检查，所以每次有不管任何人来做调查的时候，都要确定一下这日期是不是1年有检查1次。后来我发现检查的费用好像比买一个新的费用还要高，后来干脆就直接换掉这个消防器的这个灭火器了。是，有时候我们有人打电话说要换一个或者是换2个芯那就是里面的内芯，我们就问他，如果就像你说的，去 Home Depot 买一个，把收据留着，就贴在那个瓶子上。是。当消防员来检查的时候，那个瓶子上面的日期，因为是1年内嘛，它是有效的，这是安全合规的。是，那你如果说大型的公寓或者是厂房，请人来因为一趟路嘛，换一个大概是15块。但是如果他的出车费就是65、70的话，那你变成换一个划不来是，所以如果是大型公寓的话，其实最好一次就是把这个28个全部都换掉了。所以这真的是就是要管理人员精打细算，然后自己想清楚了。再次感谢我们 Earl Security 金工保全的 Lynn Chen 令姐，谢谢你的这个协助。谢谢，大家好，大家平安，拜。